到蒋丽莎，估计没什么人认识，但是说到陈浩民老婆，观众却能迅速反应过来是谁。但是关于他却有很多争议，这是为什么呢？蒋丽莎的人生充满了传奇，她被观众所熟悉，不是因为是陈浩民的妻子，而是她五年生四胎的事迹实在是太惊人了。对于她这一惊人事迹，网友也一直争执不下。有的网友说，这个女人真好伟大，为了自己的老公牺牲了这么多；有的怒其不争，五年四胎，这完全就是一架生孩子的机器啊。她老公这种行为已经属于家暴了。关于她五年四胎一事，部分网友认为这是她与老公感情恩爱的体现，但是也有网友反驳，谁会让自己老婆五年经受四次怀孕的痛苦。质疑陈浩民的人品，认为他不是一个合格的丈夫。在去年，蒋丽莎带着几个孩子录制了一档亲子节目，叫一起怀孕吧，在近期可能会开播。在公布的花絮中可以看出，其实陈浩民和蒋丽莎夫妇二人感情非常的好，二人时常会当着孩子的面秀个恩爱，而他们的孩子在节目中亮相也受到了观众的关注。不得不说，几个孩子的颜值还是在线的，虽然脸还没有长开。在2017年末，蒋丽莎晒出一张照片，小腹微隆，被细心的网友看到，疑似怀有第五胎，虽然后来证明并不属实，但是小编想说，子宫也不是铁打的啊，无论怎样还是先照顾好身体吧，毕竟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。近期蒋丽莎出席了一个活动，从曝光的近照可以看出，33岁的蒋丽莎现在的面貌还是有点吓人的，脸上一点血色都没有，再也没有了年轻时的胶原蛋白，整个人非常显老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生孩子太频繁导致身体变差，还是因为家里孩子太多操劳过度使得她迅速的变老。对于蒋丽莎的选择，其实也是能理解的，毕竟有的人在一生中会以家庭为重，虽然她失去了一些，但同时她也得到了一个幸福的家庭以及可爱的子女，更希望的是在照顾家庭的同时，他能兼顾自己，把自己的身体调养好，未来才有更多的可能。